椰菜花意大利面，香滑浓郁的椰菜花汤汁配上意大利面，口感丰富。椰菜花一分为二，慢慢切薄片，洋葱切薄片，苏打饼干掰碎，平底锅加油，放入饼干碎、黑胡椒、盐，小火翻炒，直到油味吸收。锅中加油，放入洋葱、椰菜花，再加入黑胡椒，翻炒均匀，然后加入牛奶，放入少许辣椒粉、少许盐和柠檬皮，搅拌均匀，煮开后再加入少许意大利面的水，放入意大利面，充分吸收汤汁，盛出，再铺上饼干碎，放少许葱花和柠檬皮，就完成喽。搅拌均匀，来一口，香脆醇厚，素食也超满足的。